我们成功了，他们知道了，师傅姐，哎，小师姐，好高啊，师傅闭关半月，不能打扰。实验成功了，我当然得告诉他这个好消息。师傅，只是还没完工的小东西。对了，你刚才说什么？竹蜻蜓真的飞起来了，没想到师傅说的动力吸气学还真的有效。是空气动力学。小杰呢？他大理寺报道去了。你怕不怕？长大将军，死了这么多人，难道你不害怕吗？长大将军，别闹了，陛下还等着您回去复命呢。您看这裘将军的尸体，是吧？你看就行了，我不看，不看啊。这十人尽是皇城金吾卫青兵，尤其是这裘将军，死的实在是太惨了。尸体上没有尸斑。谁？大理寺狄仁杰拜见程将军。原来是你这小子。哎，继续说。人死之后一至两个时辰皮肤就会出现尸斑。裘大人手脚筋皆被割断，最后封侯这一刀更使得他体内剩余的鲜血尽数而出。他们这样的手法是为了放血。体内没有血那就不会有尸斑。没错，杀人放血手段残忍，定是来寻仇的。此蜡烛并非普通的烛油所制成。我知道了，放血是为了让体温急剧下降，这样的话蜡烛就能燃而不融。燃而不融什么蜡？什么蜡？师傅说呀，他在肌肉训练中呢是最方便、最快捷。安澜公主，云烨，安澜，你别动，我来就行。我喜欢。说，哪个女人的？这是我做打算在你生辰的时候送给你的呀。你这样的送人家东西应该要好好藏起来才是，这样多没诚意啊。给我带上。
我漂亮吧？漂亮，漂亮。哎，不是，大小姐，你今天来到底干嘛呀？我都安排好了。安排什么了？我们私奔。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不是，私奔这么草率的吗？我扶阳把我叫去岭南。喂，一句话，你走不走？下级姑娘受惊了，还请公子惩罚。既然这神药有这么厉害，那就劳烦你替我试试药。公子，公子不要！你不是说你师父在闭关吗？他跟安澜公主一块出去了。去干什么了？私奔。安澜，我们再仔细想想，并不是只有私奔这一条出路吧？父王根本就不见我，门口我已经备好马车了。跟我走。我。那。云烨。哟。你们这大包小包的，怎么上哪儿去？我陪公主体察民情。要是没什么事儿，我们就先走了。等一下，裘将军昨夜惨死于府中，这个东西你认识吗？
他们在哪儿？你能走到哪儿去？天涯海角，无法回头。走。师傅，云烨，我就不相信你这么不负责任，就这么一走了之。你别着急，东西被守城侍卫发现，到时候禀告陛下，看你怎么办。哎呀，不要你管，跟我走就行了。走，快上车。有话好好说，别冲动。明日巳时，还请云侯来城东宴来楼一趟，我家公子有话要跟你说。不然公主就会死。云烨，救我。师父，这是我在裘大人府里发现的匣子，裘大人嘴里的蜡烛花和这匣子上画的一模一样。如果我没有猜错，这东西来自宁南，看起来无毒无害，短期还能强效止痛，但其实却能令人上瘾，欲罢不能，甚至为了得到它还会做出伤天害理的事情。师父，我听说过这个东西，现如今长安城里的达官贵人们都称它为忘忧丹。忘忧丹，这个名字倒也贴切，他的确会让人产生幻觉，忘却烦恼。师傅，你这么了解，你先吃吧。小五，研究解药。小杰，查出源头。是。我出去一趟。云侯好久不见呢，想见我太容易了，倒是你啊，这次一回来就弄得满城风雨的，会不会不太好啊？五年了，不弄出点动静，我回来干嘛？安澜公主呢？她在隔壁房间好好的，不必担心。书香世秋。云侯好眼力，这等生僻结局你也知晓。请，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江，云侯杀气好重啊。你的杀气也不轻啊。那你就不劝劝我？事情都过去这么久了，算了吧。云侯说的倒轻巧，你都将了我的军，我又怎能放得下呢？说你的条件吧。将黄金万两。再将加上数量有所有的研究。将你就不怕我调集大军灭了你这一来楼吗？想杀我当然不费云侯吹灰之力，可是这长安城有一半百姓吃了我的忘忧丹，杀了我丹药就会停供，你就不怕他们造反吗？
就凭半个城的百姓就能造反，你也太小看我大唐了吧。当然这半城的百姓是造不了反，但是云侯，你不想看见血染长安的场面吧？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我想你死。只要我死了，事情就可以解决了，是吗？是。好。我想让你死，但不是这么容易的死。五年前窦家灭门惨案因你而起，我要让你亲眼看见你身边的每一个人一个一个死去，让你也体会什么叫孤家寡人。云烨，他们什么人啊？连我都敢惹。喂，我说话你有没有在听啊？这件事情你不要再管了。你凶我？反正他们敢惹我，我一定要给他们好看。你能不能不要再插手这件事情啊？五年前他父亲犯下大案，因为我禀告了陛下，被诛了九族，全族132口人因为我被杀。他是回来复仇的，不是闹着玩的。云烨，我一定不会让你有事的，我们去禀告父王，或者咱们逃。你干什么呀？你走吧，你在我身边我还得照顾你，太麻烦。我现在连自己的命都保不了，我怎么关心你啊？走吧，我不想再看见你了。可是主离开燕来楼，我窦某给你3天时间，待你准备好，我们窦家老宅决一死战。年前见到你的时候，你身边所有的人都怕我，除了你。当时你满脸血躺在雪地里，他们谁知道你是好人还是坏人啊？那你为什么不怕我？因为我要救你啊。等杀了狗皇帝，我就带你离开这儿，找一个僻静的地方过普通人的生活。我听说有个地方没有冬天，我们去那儿好不好？好，
解药研究的怎么样了？毫无头绪。罗将军，窦燕山正在暗中集结人马，还用忘忧丹控制人心。云魔恳求将军能借些守城兵马给我。师父，告示写好了。云侯拿不出调兵令牌，这个我也是爱莫能助啊。如若有谁在长安城内见到此花，立刻报告玉山书院蓝田侯处，大大有赏。这西域经过的金刚石也算是世界上最坚硬的物质，还是不行。你朝替代品的方向想一想，比如能够立刻让瘾君子睡着的药也行啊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华佗用过的麻醉散。好酒，请你老成喝酒，我当然得拿出最好的了。这小子就知道我老成啊好这一口啊。不过这诗仙太白什么意思啊？这个呀我也问过师父，他说啊不过是他随口瞎取的名。来干啊。干了。老成，今后我这两个徒弟就拜托你多多照顾了。师父今天好好的怎么说这个呀？你别不是想撇下我们吧？你们了解我，我做什么事情都会先做最坏的打算。我呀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你们两个。您最放心不下的应该不止我们两个，还有安澜，是我对不起他。哎呀，人啊只要乐观一点，像我老成一样多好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来喝一个。来干杯。哎呀，董燕山有什么厉害的？我们还能怕他？就是啊师父，等这一切过去了，你和安澜公主道个歉，她肯定会原谅你的。是啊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今晚不醉不归。干杯。哎，好好，干杯啊。好酒，哎呀好酒。老成，老成。来了，怎么样，怀念吗？啊，
给了你三天时间准备，你就给我这个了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师父，跟我走。你们来干嘛？别管我，我真的是和您无关，走啊。死很容易，活着才不容易。一夜之间，132号人全部惨死在我面前，他们的哭喊声每晚都回响在我的耳边，久久无法消散。我知道，5年前的事，我做什么也没有办法弥补。我的本意，我只想惩罚有罪之人。有罪？3岁的孩童，73岁的老妇，窦家132口人，他们都有罪吗？
我父亲残害百姓，是做人了，该不该杀？该杀，罪该万死。我要是你，我也会禀告陛下。但是我是他儿子，所以我会维护他。而你，只是一个自以为正义的伪君子。你为黎民苍生做的那些事，他们知道吗？他们还记得你吗？啊？一点点忘忧丹就能让他们忘记一切帮过他们的人，哼！我做的一切，从来没有想过让别人记住。我为的是太平盛世，太平盛世永远都不可能存在。大唐需要我们这样的精英去建设，那些渔民根本就不值得救。不对，你错了。大唐并不是像你我这样的达官贵人组成的，而是那些每天卖早点、倒马桶、卖菜打井的普通老百姓组成的。他们也许在你的眼里很卑微，可他们每天都在努力地活着。他们才是大唐的根基。好，你口口声声说为了黎民苍生，你替我做个选择。上有明君李世民，下有黎民百姓，你会怎么选？你不是想当英雄吗？我现在就让你知道，你只不过是李世民身边的一条狗。我要让你什么都做不了。都怪你，斗岩山都打不过，师父也没能救出来，我再也不想理你了。是我没有。你没事吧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是我自己没用。小五，你相信我，只要我还活着，我就一定会把师父救出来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够了，不是我不救他，就算现在你们两个去，也不过是送死。云烨选择了用他自己换回你们两个，你们这么做对得起他吗？这一关只能靠他自己才能解决了。这窦燕山除了你们师父，应该还有其他的目标。我先回皇宫保护陛下和公主，你们回书院准备，再到皇宫支援我。公主，窦燕山此行是为进宫刺杀陛下，我先回宫护驾。云烨被关在窦家老宅，暂时应该没有性命之忧，长安城恐怕要大乱了。公主，为保自身安全，千万不可轻举妄动。云烨，云烨，安澜，
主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来救你出去，程将军都已经告诉我了，你太傻了。你走吧，我不想看见你。发疯了行不行？你不要再往前走了，我一定要救你出去。你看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你把我救出去有什么用啊？我已经是一个废人了，谁都救不了。不要你管，谁都羡慕我生在帝王之家，但是从来没有人真正的关心我。只有你从不把我当公主，关心我，照顾我，让我知道在这个世界上爱和被爱是一件多么幸福的事。别再往前走了。没有你，我一定要叫你出去。无论你是生还是死，胜还是败，我都会在你身边的。经历了这么多事情，你还在意这些？哎，来来了，赵公主，啊，
想去两仪殿，先过我这关再说。师父，这交给我了，你先走。斗燕山，今日你不会再有五年前的运气。这偌大的皇城，你出不去。我今天来了，就没打算出去。冥顽不灵，天子犯法，亦与庶民同罪。你们窦家，
做了太多伤天害理的事情，死不足惜。自古以来，成王败寇。五年前是我们窦家输了，你怎么说都可以。但现在，窦燕山，你以为朕会是贪生怕死的人吗？哼，你也不算是辱没了君王的威严。窦燕山，认输吧。要我死可以，认输不可能。送我的爪哇国天外陨石，硬度极高，对你或许有用。我来
我带你走。窦燕山复仇，只因五年前被铸九族伤及无故而起。纵使他有千般不是，他如今也已经死了。求陛下网开一面，放下其一条生命。好了，朕知道了。请陛下三思。威胁朕，为什么不敢？朕此时不宜再牵连更多无辜。今日的长安城，已经流了太多血了。若陛下执意要杀杀机，那就从云烨先开始吧。私奔了，小薇、小杰，送公主回宫。好，是。你不能说话不算话。走。公子。陛下，你真的要让公主嫁到岭南吗？朕本就不想嫁安澜公主。去吧，岭南的地狱花。